音效和 BGM 该怎么用，该怎么找？今天就分享一下。我们首先了解一下什么情况下会发出声音。切画面转场的时候，传标题、重点和贴纸的时候，表达渲染情绪的时候。以上是音效，那 BGM 呢？当然是营造气氛的时候使用。那怎么样？那就怎么找音效和 BGM 呢？首先第一种音效，就比如糖是拟声音效，我们直接精准搜索就可以了。第二种音效，就比如用于放大情绪，我们使用情绪关键词搜索就可以了。第三种音效，就比如这样，用于强调，我们就可以使用这些关键词进行搜索。至于 BGM 是电音使用，我们使用这些气氛关键词进行搜索，符合你当下的情境就可以了。以下是我常用的几个找音效和 BGM 的网站，在哪拥有最合适音效和 BGM 的方法，有且只有一个，那就是你在刷别人视频的时候，只要听到适合自己的音效和 BGM， 立刻马上通过听歌识曲找到对应的音效和 BGM， 放进自己的素材库。长此以往，你还会为音效和 BGM 而犯愁吗？